礼拜还有三月十七号，劳动部发布了一个新闻稿说，汽车货运业要纳入八周变形工时，我们认为这件事情是非常的荒谬的。我是要来抗议我们林美珠部长做出这种荒谬的八周变形工时这种认知。物流业的员工绝对不是像你说的这样子，一天上班八小时，然后可以让你连超48天。你们想个妹，一天八小时，可是我们物流业的员工一天上班12、13、14小时以上，你怎么不去想？然后还把我们礼拜六的加班费直接奉送给了这些物流的这些老板，你为什么都不听我们这些劳工说话呢？谢谢各位辛苦哈。那目前汽车货运业适用八周的部分，目前正在遇到的草案期间哈。那各位意见我们都会一并考量，谢谢大家。今天早上跟这几天，大家可能还有看到四周变形工时连续上班24天。那林美珠在记者前面回应说，上班24小时，连续上班24天，在四周变形工时的指定行业里面是不违法的。我们工作团体跟我们的物流业劳动权益自救会都非常的反对。现在一例一休上路之后，其实在过去本来就有七休一的规定，但是一例一休上路，休息日开始必须要给比较多的加班费的时候，雇主开始利用一例一休作为借口，来不断的要求我们的行政部门，要求我们劳动部劳工的主管机关说，多开一点后门。每一个都四周变形，每个都八周变形甚至两周变形我都要。那工斗是绝对非常反对这件事情的在40工时底下，每一周会有一个例假日，还有一个休息日。这个非常非常的简单那现在雇主就是要讲，就说哇，我这个物流业每个礼拜一定要排劳工2天，我一定要排劳工2天的休假，还要告诉司机说哪一天是例假，哪天是休假。所以很不方便，所以要求要使用八周变形工时。我们来看，所以很简单，这条在讲什么东西，就看下一章就一目了然它一天里的正常工时不会改变，但是什么？就是你会连续你的休息日会全部被挪移到其他地方去。这个图是什么？是劳动部自己在网站上面的图这是劳动部自己在网站上面的图，也就是说他其实会告诉劳工一件事情就是一例一休之后，过去很多劳工其实会把那个相关的假集中起来，就可以放一个连假。那现在他雇主都会讲说，哎呀，那个我们劳工想要排连假变得很难。那这个时候劳动部就会跟劳工讲说，哇，你看这个八周变形工时很好你前面6个礼拜虽然都是做6休1，但是到后面你可以连续排10天，好吧？但是到底有没有那么好？我们告诉大家，这个叫做梦幻的状况。实际状况会是什么？我必须要跟大家说，缩减工时之后，最重要的就是雇主要增加人力。如果雇主没有增加人力，实际状况就是这样，只是班表越来越乱而已。只是什么东西？只是雇主借由八周变形工时的这种变形工时方案，得到了把休息日挪走的正当挪移权而已。劳动部敢不敢说再强调一次第一个，你必须要明定八周工时的班表出来，把2个月、3个月都排给我看，然后大家讲清楚，我工人想要放10几天的假，如果真的有工人想要放10天的假，我想要挪移，我要一次讲清楚，可不可以？如果你没有讲清楚，你就没资格说这个变形工时是劳资合议底下对工人也有利的弹性的，因为工人已经牺牲了加班费。第二个八例八休是否一定要在八周内休完？再挪移是禁止的我希望劳动部讲清楚这件事情要不然只是劳工有一堆积假，结果最后没有休到第三个加班费是多还是少？到底弹性有没有双赢？其实我们告诉大家，只有劳工的全输而已。必须要跟大家说，在过去的2周8次工时底下，有没有劳工礼拜六出来上班？有，有没有？那这个上班是不是加班费？当然是比如说2周8次工时底下，你40、40、1到5的40工时完之后，礼拜六4个礼拜里面会有1个礼拜的8小时的工时，经由挪移零碎工时之后，变成一个完整的礼拜六的上班，所以其他3个礼拜六也是要出来加班并不是说以前都是正常工时，现在要加班费所以怎么样？我假设我们根据104人力银行的调查
所有的外务快递送货人员，他的平均薪水是33078元。好，除上30天，大概一天是1102块钱。这个工人，好，如果他以前出来上班三天的话，啊，他可以赚到3000多元，啊，他可以有3000多元的加班费。好，那40工时底下一例一休底下，好，如果照休息日来计算的话，他会赚到6968元。其实雇主只多了3000多块钱的支出，但是如果实施了8周变形工时之后，一来一往，好，他可能连原来的3000块都赚不到，工人会少掉6000多块钱。好，我再讲一次哈，以前。好，在84工时底下，好，每4周里面，如果挪移成1周正常工时，3个礼拜6出来上班，那也还是有加班费，给一日的增加，平均是增加一日的工资哈。那根据我们的104人力银行调查，是33078元的月薪，除以34日薪的话，好，对，他每一天出来上班会有1100多块钱。好，所以以前其实雇主也需要承担这个3000多块钱的成本。那现在休息日底下，如果用休息日的计算方式来计算的话，它是6900多块钱的成本，所以一个月也顶多增加3000多块钱。结果现在你开了后门之后，不但这个劳工本来可以多赚的3000多块钱没了，好，甚至还会连原来的3300块钱也赚不到。那请问劳动部，好，劳工赚在哪边？好，那我们请我们的那个后面两个声援者帮我把鸡蛋的篮子抬出来。我们今天不丢鸡蛋哦，不丢，好不好？今天不丢鸡蛋了，我们只是拿出来而已。我们要告诉劳动部，我们会带来。我人民拿个鸡蛋在广场不行哦。好，我人民拿个鸡蛋在广场不行。我们没有丢，请不要没收鸡蛋，好不好？不是。好，我觉得最后要讲啊，劳动部哈，你真的非常无聊啊。我们今天如果要丢，你挡不住啦。我们在这边丢过几次鸡蛋了啊，你以为把这抢走有什么好怕的？好，等到你8周变形工时，你敢过，而且没有找工会，你试试看。好，到时候你看我丢的是不是只有鸡蛋？好，没关系，警察可以拍下来啊。我们今天只是拿个鸡蛋要来试一下而已，我要丢我会这样子丢哦。我今天只是要来告诉林美珠部长，你请你倾听司机的声音而已，你要这样子搞哈。希望你不要这样子贸然的通过。好，赶快找我们的工会，我们已经正式的行文给劳动部反对。我们的8周变形工时贸然通过了啊！如果好劳动部再像一例一休的政策一样贸然的通过，造成劳工受害啊！大家就等着看，好不好？我们今天就谢谢大家。